我们要谈的是古时候的碳水跟今天的碳水有什么区别。我们今天要谈一谈过去吃碳水健康没问题，今天吃碳水搞得大家身上都是毛病，为什么？首先我们来看一看过去指的是什么时候。我们人类吃了几十万年，碳水的热量占比都极低的，只有到了农业革命开始了以后，碳水化合物热量的占比才慢慢提高的。刚刚开始农业革命的时候，碳水化合物的占比也不是太高啊。在整个农业革命一直到近代农业社会，人类饮食碳水化合物的热量的百分比是逐渐在提高的。但是呢，我们碳水化合物热量的占比从来都没有今天这么高，所以我们首先要认清一件事情，我们今天碳水化合物热量的占比比过去的人占比要高的很多，这个是相对的，跟你热量输出有关的。你消耗量越大，你吃的越多，你摄入跟你的输出是很接近的，我们占比要考虑这个问题啊。在古时候农业社会的时候，劳动量大，生活比较艰苦，他们热量消耗很高，一个人一天可能要消耗4000到6000卡路里的热量，所以那个时候你说他每一顿吃6碗米饭多不多？从今天的角度来看，每一顿饭吃6碗米饭当然很多，可是从他那个角度，他们那个年代，他消耗量来看的话，他的量不算多。今天不一样，今天我们摄入量非常大，是因为我们消耗的少。从这个角度我们先解释清楚，然后我们过来看一看我们祖先吃的碳水化合物是什么性质的。性质很重要，在农业社会，在我们祖先这个年代里面，他们吃的碳水化合物大概最多的来源是主食类的。东方人吃米吃面，西方人吃面包，基本上都是要不然就是来自于小麦，要不然就是来自于米，这是我们农业时代的时候最主要的碳水化合物来源。我们在农业时代的时候，一般人基本上没有任何糖可以吃，偶尔可能有野生的蜂蜜可以吃，偶尔可能有一些水果可以吃，但是最重要的碳水化合物来源是谷物。我们祖先吃的谷物的结构跟我们今天吃的谷物的结构有很大的不一样。今天我们吃的谷物基因跟以前都不一样了，但是我们只讲谷物的结构。我们祖先吃的谷物，你们都到农田里面去看过，原始的谷物从农田里面收成下来的时候，它有很粗的外壳的，这个很粗的外壳是要打掉的。这个谷物啊，看起来就是一颗棕色的一个粒子，棕色的是它的外面的皮啊，叫做麸皮啊。然后棕色的皮的里面呢，它的核心呢是一粒白颜色的淀粉，在核心的白颜色淀粉的底下有小的一个东西叫做它的胚芽，这个是一个全谷物，是有这3样东西组成的。我们的祖先吃的主食就来自于这个。那这个碳水化合物跟我们今天吃的主食有什么区别呢？我们今天吃的主食麸皮没有了，胚芽没有了，只剩下中间的淀粉了。那区别在哪里呢？麸皮有非常丰富的纤维，膳食纤维，然后呢，麸皮里面有非常丰富的微量营养素、矿物质、维生素。胚芽里面有蛋白质，胚芽里面还有一些各种各样的维生素、营养素。所以我们祖先在吃这些碳水化合物的时候，其实他们膳食纤维、微量营养素完整的全谷物吃到身体里面了。这个谷物里面的淀粉呢，吃下去了以后，在他身体里面就转化成葡萄糖了。是的，他们那个年代可能一顿饭吃5碗饭、6碗饭，但是呢，他们劳动强度大，这些葡萄糖他用得掉。葡萄糖你只要用得掉，你吃了以后它对你无害的，你消耗得掉，它就对你无害。我们的祖先那个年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他们的环境背景。虽然他们的生活艰苦，科技不发达，但是他们吃到的食物是原生态的，他们的空气是没有污染的，他们天上下来的雨没有酸雨的，它的空气里面没有 PM2.5 的，它没有汽车的尾气，它没有各种化学添加剂。从毒素的角度来讲，它毒素的压力是很低的，所以他们那个年代身体面对的健康挑战比较少。有的人会说，那他们的寿命比较短，那是因为细菌感染的问题、流感的问题。那个时候没有药物啊，卫生条件没有我们现在好，那个时候没有抗生素，没有消炎药，没有疫苗，所以那个年代的人类健康遇到的比较大的挑战基本上都是感染性的疾病，所以他们的平均寿命不如我们今天。可是我们从他吃的碳水化合物的角度来说，他们的碳水化合物我们可以称它为干净的碳水化合物。不要忘记了，他吃进去的碳水化合物的热量它用得掉，这是一个重点。时过境迁，到了现代人，我们吃的碳水化合物主要的内容物是什么呢？我们把蛋白质跟脂肪放在一边，如果我们光是单纯的看碳水化合物的热量，你就会发现来自于米面主食的这个部分呢，占比啊其实很小。碳水化合物的占比什么东西比较多呢？添加糖非常的多，每一个人都喜欢吃甜的东西了。糖呢垂手可得，
不仅仅是蔗糖垂手可得，你经常吃到的这些添加糖还不是蔗糖呢，它还是化学合成出来的高果葡糖浆呢，来自于玉米的果葡糖浆啊。这些添加糖的热量极高，营养价值为零，这个是我们今天的人吃的碳水化合物的主轴。真正主食的碳水化合物已经变成一小部分了，这是第一。所以我们吃的碳水化合物的结构跟我们的祖先已经完全不一样了。然后我们吃的主食麸皮不见了，胚仁也不见了，只剩下淀粉了。然后呢，我们今天的生存环境是什么呢？各种各样的污染，各种各样的化学物质，各种各样的添加剂。我们现在吃的食物哪有一样你可以说得出来是完全原生态的？几乎不存在了。你现在要去找一个真正的送到化验室里面去化验出来是纯有机的食物，难上加难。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连天上下来的雨里面可能都有一些化学物质被验出来了以后，它就变成非有机的了。所以我们现在的环境挑战比我们的祖先确实是高了很多的。在这样的状态下面，我们饮食里面碳水化合物的热量我们又用不完，更不要说果糖的热量在我们身体里面还会带来各种各样灾难性的后果。所以我们今天的人遇到的环境挑战、饮食挑战，来自于碳水化合物的挑战，比我们的祖先要高得多得多了。在这样的环境里面，给我们身体带来了各种各样代谢挑战。代谢挑战的意思就是高血糖了、高血脂了、高血压了、高胰岛素了，然后呢，加上身体的慢性炎症，这些东西全部都在侵蚀着我们的健康。那在这样的环境里面，我们的应对之道应该是什么呢？第一件事，添加糖我们根本就不该吃的，真的是越少越好了，偶尔沾到一点问题不大。但是添加糖我们真的应该要下定决心把添加糖从我们日常饮食里面把它拿走，对你家的长辈、对你家的孩子至关重要的，把添加糖拿走。第二个，我们不谈生酮与不生酮的问题，但是呢，你现在吃的精致碳水化合物，你现在吃的米跟吃的面，它里面几乎没有微量营养素的，它里面的膳食纤维也接近零了，它不是一个健康的食品了。如果你吃的是我们祖先的那种所谓的粗粮，那要好得多。粗粮的好处是它营养价值丰富的多，纤维丰富的多，还有重要的一点是什么呢？它升糖的速度比较慢，因为纤维的关系，所以它升糖的速度比较慢。代不代表我建议大家去多吃粗粮？其实不，因为粗粮的含糖量跟精细糖的含糖量本质上是一样的，所以即使你粗粮吃的很多的话，你身体还是要用很多的胰岛素去处理的。比较理想的碳水化合物的来源是根茎类的碳水化合物，不包括玉米，根茎类的碳水化合物，土豆啦、番薯啦、紫薯啦，这个是真正是优质的碳水化合物了。所以如果你不考虑生酮，你不考虑脂供能的话，我建议你把你的碳水化合物，把你孩子吃的碳水化合物主食换成根茎类的碳水化合物，然后优质的脂肪，然后多吃一些蔬菜。还有就是注意今天的水果了，今天的水果不甜是没有人买的，所以种水果的人想尽办法改善水果的甜度的。今天水果的含糖量比我们以前传统的水果高了不知道多少，所以各位吃水果的时候要真很慎重，用这样的方式去调整你的饮食。我们现代人的饮食调整到这个程度，不管你生酮与不生酮，它对你的代谢健康都会带来非常大的好处的。